大家好，我是曼宇。最近呢，发现不少车主呢询问我说，自己早上开车的时候，原地打方向的时候呢，会出现这种嘎嘣嘎嘣的异响，也有的在倒车的时候呢，会出现这种问题，还有的就是踩刹车的时候呢，打方向的时候会出现这种异响声，而且打方向呢，感觉比之前呢沉了不少，就好像人的这个腿一样，到了天冷之后呢，得了关节炎一样。我们到了 4S 店之后呢，有的 4S 店让我们直接更换这个方向机、方向管路，这个东西呢可不便宜，有大几千块钱的，特别贵。原地打方向出现这个问题呢，一般是咱们车子的压力轴承坏了。这个压力轴承呢，在咱们车子的减震器上盖里面，这里面的这个压力轴承呢坏了，咱们呢只要花几十块钱，把这个压力轴承更换了，问题就解决了，非常管用，而且呢非常省钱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到这里结束了。喜欢的朋友们呢，给我点个关注，感谢大家的支持。